透过市场的消息，说来带乡亲来去食乌鱼。福林县烤乌饲乌鱼的这个量，应该是全国第一。今年因为气候影响，做乌鱼季这个时间晚差不多半个月。是讲业者讲，今年乌鱼质量的情形真好，鱼量拢真大肥。整体来讲，乌鱼季的品质会比往年更加好。啊，即摆这是乌鱼产量高峰期，所以讲呢，这工作人员拢一直加工，平均10秒就当抬一尾乌鱼。 规台货车载乌鱼全部落到加工厂地品，乌鱼数量侪甲行倒人，全部回落完，先换加工班的开始处理鱼仔。破八提两，每一波拢分甲清清楚楚。因4人一组，不应该要变过，会抬一尾乌鱼到乌出热汤，规过程平均10秒时间就完成。这样就是漂亮啊！ 云林县口乡饲乌鱼窟仔，今年受到气候变化，做乌鱼季时间还没半个月。不过今年乌鱼鱼量较大底，即马到乌鱼产量的高峰期，一天会当处理几两万尾乌鱼。业者预估乌鱼季的品质会真上正。乌鱼质已经有比去年较好啊，去年气候更加不好，今年的有比较好，北风有较顺啦。茶房顶拍几两底乌鱼子，日头拍甲大大顶顶，用慢慢火烘，甲两边烘甲金小赤赤，看起来美死。今年的介绍就甲去年同款，海鲜的部分，因为今年伫迄个清明过后，大陆迄方面真正乌油掠着足少的，所以讲今年要买大批的乌鱼子会真方便。除了窟仔市的供货量稳定，今年野生的乌鱼量嘛真济，野生含市的两种乌鱼子的介绍拢真稳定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